府明年将成立新的委员会，负责制定体坛性侵事件举报和相关程序，并加强现有行为准则。文化社区及青年部长傅海燕宣布，委员会将由新加坡体育理事会、相关政府部门和警察组成。当局也鼓励本地59个体育总会各委任一人处理这类投诉。